锵锵三人行，那么今天我们还有马家辉跟吕秋露薇，我先给你们看看一个照片。哎呀，这个照片看起来也很凄惨的，为什么？这是我最喜欢的中国的其中一所大学的校园，本来很美丽的，现在当然也别有一番美貌，跟这个窦文涛是有点关系的。那当然，这武汉大学啊，这是他母校，你看文涛一病，武汉大学就淹成这样了。对，这是他是不能病的。这是为了他的学弟学妹，为了文涛流的眼泪。是没错，没错，你看都哭成这样，这是东湖的水涨上来，把这个优美的校园泡成这样。现在华南一带不是泛大水吗？我们看看下一张，还是武汉。这是什么呢？这是原来那个运货的那个推车啊。那么现在呢，有些猛汉把它推上街做买卖。2块钱推一个人，推上头，你看人家小姑娘怕泡湿了脚嘛，那不大好吗？没关系，由我们男的扛着，那么来做起这个买卖来了。你看我们中国人做生意的智慧就是了不起，这叫做说，水里水里去，火里火里去，就是任何场合、任何时候都能够脑筋一转，你犯大水吗？我来给你搞这个。要是大害的时候不晓得搞些什么。那我不晓得他两块钱推一个哈，其实他更聪明，应该还要按那个路程的长短，对不对？计程车是吧？对，计程车呀，他就有个骑士。前那第一个路口2块钱，前面再加一个路口加1块钱。这是我有一年去华山啊，跟我小孩他们去走，大热天这山很热哈，就有人过来问我女儿，哎，小姑娘要不要替你摇伞啊？就2块钱是1块钱摇1分钟，给你在旁边不断摇摇摇。谁计时？谁的表为准？我不晓得，我没光顾哈。这真的是活里活里去。所以照家辉的说法，刚才那个车啊，那个你上车前啊，你还得问师傅，师傅走表吗？有没有发票？还有应该要发票吗？不过话说回来，刚刚看那个场面，我又想起来啊，另一个国家，就是越南。因为我对越南啊，总有一个印象，就。当然事实不是如此，比如说去过越南，就总是觉得越南这个国家好像泡在水里一样。我不晓得你有没有这个感觉。我这个意思是什么呢？就固然它水多，河也多，湖也多，池塘也多，而且你就总觉得这个国家有一种水一样的温柔。但是我对越南的印象可能没去之前是很负面的，因为这个对越自卫反击战，我小时候嘛，你没有去之前，你肯定是会对他有这样一种印象。来了香港之后，好像香港也有一些比较负面的用词，因为以前越南难民嘛，对越南船民啊，难民，包括什么越南玫瑰啊，我记得越南玫瑰，我记得我第一次去，那是70年代啊，70年代也是这方面他熟，你来教我。我跟你说为什么会这样，我们第一次去越南采访，他是一定要有政府的人员来陪同的，然后我们走的时候，那个人很诚。大概是10年了，快7、8年、10年，他就很客气，他就送了一束玫瑰花给我我们啦，我是没有感觉，我觉得他很客气。我们的这个香港长大的同事们就在那里坏笑了，然后我才知道，哦，原来还有这样一个电影。对，我熟，因为以前越战的时候很多美军嘛，美军就去越南战争，然后经常会来香港休假哈，然后来休假就吃喝玩乐嫖赌饮吹都来了，在湾仔有个区嘛，苏西旺那种那我就在那个地区成长的，从小看见那些美军在那边从越南回来，那我就听长辈们都说他们越南也是乱七八糟哈，因为没有明天嘛，过着那种生活很容易有性病哈，所以呢就经常把性病带回来，他们就美化，就说这个人有没有越南玫瑰，有没有把越南玫瑰带来香港哈，所以在生病啊，性病当时还没有艾滋病，讲的可能是淋病什么其他的性病，疱疹啊这一类的，对当时还有这么一段历史，我只知道这个代表。 对越南玫瑰就是性病的意思，这个你要相信他，我很相信人称这个红灯区来的马家辉说的话就必须要相信，这是我的故乡。对他就跟着这越南玫瑰一起成长。说到这个越南啊，你看说起来多负面，要不就说他是过去是个充满了什么越南玫瑰，然后就香港人想到的很多的船民战乱，我记得以前我们家到移民到美国的时候，那时候认识一些在美国的越南的黑社会小孩，你们在街上很多，美国很多这种越青帮，因为他们安置了很多人，他们结团很多。是，那所以一直以来都好像很负面。那么现在呢，又有一个新的负面印象，那当然就是因为这个南海争议。我们知道，在这个南海争议里面呢，主要呢现在跟中国叫板就两个国家嘛，一个越南，一个菲律宾。可很奇怪，
就在今天我们录这期节目的时候，就有个消息出来，听说了吗？就中越有一个联合的海洋巡航，联合海洋巡航，其实以前一向有，就两国的海军一起组成一个分队巡航。那么现在就在南海海域巡航，今天又搞了，而且这个越南的参与，这是巡航的舰艇，很有可能还会在我们中国的港口停泊补给。哎，这个很正常，我觉得越南的和中国在处理这些问题上是一样的，官方是很友善的。往往这些问题啊，我们感到的一些冲突，它会出现在民间嘛。对吧，就好像之前这南海的这个问题，它很多的冲突就是渔民之间的嘛，你过来打鱼我过去打鱼，你扣下我的船我扣下你的船，但如果从越高的层面来说，哎，它就是大家的思路或者是做法又是差不多。而且还有这个，你说到这个民间啊，除了渔民还有一种大学生啊，不是愤青啊，愤青啊，那个越南愤青了，不同的网啊。这个网民，你看这有一个消息是6月22号香港文汇报做一个调查，说80%中国网民对越南反感，而且我去看一下，他调查了多少人呢？不晓得呢，十来个吧。我看这个网民，他集中网民，网民基本上对什么都反感，没错。这个我记得看到还对我们这个杯子反感，有大概456个帖子骂这个杯子。没错，网民就是这种人，没有东西他们不反感。然后呢，我在网上一些论坛也看过一些网民骂越南的，我总结出来两个字。这两个字呢，也是从来中国许多网民对一切国际问题、一切外交问题呢，他就总结为就是两个字而已，就是敢打或不敢打，就是你没觉得吗？就中国网民谈这个跟美国关系是什么样？打不打就是看敢不敢打，然后看越南敢不敢打。现在中国呢，有些网民又哎呀觉得有点抱怨，就是我们中国现在太和平外交嘛，太软，不敢打，我们应该敢打。然后呢，这个敢打不敢打背后牵涉出来另一个指导中国，我觉得在很多网民心目中指导中国外交原则的最大的这个关键词是什么？就有血性。所以血性又不用他们去打，因为不用这些人去。要是叫这帮人来搞外交处理国政，我们这什么国家？听起来这些语言什么蛮像港产片。没错，对，那是黑社会的。没有，这就是为什么那个家耀的节目永远都是双。家耀的节目就是个有血性的节目啊，对不对？所以这个家耀的节目怎么那么火呢？对不对？你没看到家耀每回出来站在中间就看，就每回都觉得要打。我的有时候在化妆间的时候看到家耀拍完出来就是这样子，然后你不看他化，他还维持那个状态，一下这个血性，这个血还没散下来嘛。对，然后你换完衣服整个人不一样，整个人就是、没错，他要一穿那个衣服，那个衣服我觉得是里头是不是有什么铁片钢片。对，你讲过衣服会影响人的思维，对，整个他一换回便服整个人不一样，就不一样，对，我非常谦卑。本来看到马家辉下回问了讲怎么样敢不敢打，有血性就打。但是这里面我去过越南很多次，我就觉得其实你看民间的报纸啊，他的做法也跟中国很多地方很相似，就是说民间也要寻找出口，但是呢也找不到出口，那是不是因为有的时候积得太久了，他忽然之间就让大家觉得就要发泄一下，那大家都差不多，就是看你怎么疏导这些感情。网上的论坛呢、啊，有些懂越南文的朋友上了一些越南的互联网上论坛看，他们呢也是一帮有写信的网民，一天到晚也讨论，觉得是敢打。但是我遇到好几个越南同行啊，我遇到好几个越南同行，他们都遇到过麻烦，就是因为谈论到南海问题，批评了中国，那么他们就有的是坐过牢，然后有的是报纸被封，有的是掉了饭碗。所以越南政府其实还是想盯着，对，就不想让他们在这。一些民间的媒体就是相对来说没有太官方的，希望他们要克制，想克制一下。对对对，其实说起来啊，这些什么南海争议问题又历史原因又国际法的事很复杂，这不是我们今天三个人在这儿能谈的，我们等一下还是谈一谈关于越南玫瑰那方面。我其实都可以谈、对，你主要谈那个我什么都可以谈，广告之后见。